来看，有一天列国的儿女正在他的长兄的家里用餐喝酒，有报信的人来见列国说，牛正耕地，驴在旁边喂食，示巴人忽然闯来，把牲畜掳去，用刀刃杀了仆人，唯我一个人逃脱，来报信给你。他还说话的时候，又有人来说，上帝从天上降下火来，将群羊和仆人都烧灭了，唯有我一个人逃脱，来报信给你。他还说话的时候，又有人来说，加勒底人分这三队忽然闯来，把骆驼掳去，并用刀刃杀了仆人，唯有我一个人逃脱，来报信给你。他还说话的时候，又有人来说，你的儿女正在他的长兄的家里用餐喝酒，不料有狂风从旷野过来，击打房屋的四角，房屋倒塌，在少年人身上他们都死了，唯有我逃脱，来报信给你。哎，我们讲好家常是一个很不好的话，但是这个后面真的是喊嘎惨了。弟兄姐妹，从这个经文里面，所以我叫你读约伯记，约伯记很有画面的，它一形容了，你就很看到很多很多比较出来了。约伯记是很好读的一本书来的，我鼓励你要读，把整本书读完它，你会了解上帝更多，你会了解上帝是怎么样的一个上帝。OK， 从这个经文里面，我们得到有发生了四件事情，哪四件事情呢？圣经讲有一天，大家有一天，有一天，在英文的版本说 a day， 这个有一天呢，不是指定的一天，是很普通的一天，它不是命运安排的一天。有人相信说，哎呀，这是命的，这是命运的安排，使到我这样，没有，这 a day 是很普通的一天。普通一天也是苦难的一天，普通一天有四件事情发生。第一件事情，有一群示巴人把约伯的一千只牛和五百头驴全部抢去了，打抢劫杀，他把那仆人全部杀死了，只有仆人逃脱，来告诉他。我想约伯正在享受他优质的生活的某一天，那逃脱的仆人回来告诉他说，约伯，你的牛你的驴全部没有了，他们其他的仆人也被杀了，只剩下我来告诉你。这一天确实很黑暗的一天，他们正在说话的时候，在约伯来不及回想回忆这件事情的时候，另一个仆人来报信，也就是第二件事情发生了。他说，天上有火降下来，把群羊的仆人都烧尽了，你的全部七只羊全部被割发掉，全部被连斩了，全部可以熟 ready 可以吃了。我吃七千只羊的割发和连斩也吃到吐了哦，只有我一个人逃脱回来。约伯在想，这些羊昨天我还看到他们，今天全部都没有了。如果给生意人来说，他会这样想，最低限度现在我还有三千只骆驼马表兵啊，可以东山再起，对不对？做生意了，我这生意生意失败了，这生意输了，表兵我都杀青家都我可以从东山再起啊。可是他们在说话的时候，有一波未平一波又起，另一个仆人来告诉他第三件事情，他说，有加勒底人分三队啊，来闯来把你约伯仅存的三千骆驼也全部没收了，还把仆人杀光，只剩下我来报信给你听。现在约伯没牛没羊，没有驴，骆驼也没有了，这样一来你可能说，可怜的约伯很惨，其实更惨的事情还在后头。他们可能还没有，还在彼此安慰的时候，家业没有了，家人平安是最重要的，什么钱都没有的时候，你觉得，哎呀，啊，我夫妻还在，我的孩子还在，平安就是福，对吗？约伯可能是这样想，啊，泪掉狼里笑，啊，只要子家人有在就好了哦。那你知道，厄运正在敲着越国的门，仆人从远处跑来，第四件事情说，有一阵狂风来袭，把你的房屋都吹倒了，倒的时候正刚好倒在你的石
个孩子身上全部都死在里面了。现在你不仅一无所有，还绝子绝孙，好家产只剩下整个画面，他一家人家里面只有六个人罢了，四个仆人，一个太太，还有他，因为剩下跑来告诉他，这么大的人，这么大的家业，这么大的家庭，只剩下六个人罢了，叶伯，他太太，还有四个仆人而已。这样的画面，那你有没有想到，为什么上帝没有把他太太带走啊？不是，我在想啊，我想啊，聪明的撒旦啊，留下他太太是给叶伯最大的惩罚。留个太太给你，让你痛不欲生，啊，叫死，要死又不能死，要活又不能活，没啦，这开玩笑。你不要忘记哦，《叶伯记》的作者邀请你进入他的故事里面，成为故事里面的主角、主角。假如你是叶伯，死了十个孩子。牛羊驴骆驼全部没有，全部的阿行家人的仆人全部没有，你会怎么样？事情没有在你身上你光讲赢了，你想一想，你是越过一夜之间，一天里面把你所有的产业都没有，你孩子都死掉了，我想我会生不如死，我会靠不把塞，我甚至会质疑上帝的同在和保守，这一天根本就是我的世界末日。你没有发现，作者不断强调他们正在说话的时候，事情就发生了。讲哎，不了，来哎，不来，他意思要告诉你什么？惨事不断的发生。圣经想告诉我们说，苦难来到啊，不是我们可以预料得到的，不是我们可以预备的，不是我们可以准备好去面对的，这叫苦难。我相信我们每一个人呢，多少都有经历这个灰暗的日子。假如你是越过，你会怎么样？或许我们会发出这样疑问：主啊，我到底做错什么？或许我们会埋怨上帝，或许我们面对这一连串的事故的时候，面对巨大的惊吓的时候，然后展现出极度的愤怒，他们生气自己，甚至生气周遭的人，甚至迁怒于上帝。上帝，这太不公平了，为什么你容许这件事情发生在我身上？我想这是一般人说面对所有的仇